好，那同学们大家好，这题要怎么因式分解？来，同学观察一下，我说因式分解有几招？第一大招3之1提供因式，3之2乘法公式，3之3十字交乘。我们现在3之1提供因式，那提供因式又分3个小招，哪3小？第一小各项题，第二小分组题，第三小拆项且分组。来，这里用什么？你各项可以提吗？不行啊，4项没有共同的。分组题，分组题有没有依据？有，这怎么分？系数比嘛，对，3比负3有没有等于1比负1？懂了吗？所以我们的想法是这样的，3比负3等于1比负1，也因此我们这样测试看看，来多少？原式可以把这两一组拆开来分组题，来这样一组提出3，然后呢，3提出来是 x 平方再加 y 平方，那平方差相加相减，是这样写啊 ，a 加 y，a 减 y，那后面呢就加上 a 减 y， 不是吗？结束了。所以拆成两组有没有共同的？有谁？大家都有 x 减 y， 所以呢，把大家都有的提出来，乘上中呱呱，剩谁？提出来剩谁？剩这个啊。这个同学干脆好，我写慢一点好了，懂不懂？剩这个啊，这个提出来剩谁？你不要说剩0哦，我会吐血哦。这提出来剩1耶，对，自己提自己还剩1哦，所以加1，对啊，结束了。那因此呢，这样可以交卷吗？还不行，因为这样中括号不好看。来，再把它展开，所以答案 a 减 y 乘上什么？来，这3进去，所以答案 3x 加 3y 再加1，结束。你看，因式分解就是剩下拆成，对不起，因式分解就是把一个多项式分成2项或2项以上的连乘积，就是呱呱相乘嘛。这个过程，这个结果就是因式分解，可以吼？好，谢谢。